欢迎收看《星光与让新闻》。我跟你说，从今天开始，我们让新闻要开始变成一个很有质感的节目。所以讲话不是说之前没有质感哦，是因为我们变为人夫哦，然后要稳重一点，要稳重一点。然后因为你看你是啦啦队，你就整天会烧虾，我也烧虾，这样不能持久。所以我们现在要改走比较气质稳重、气质稳重，然后知性一点，然后连录影的地方都会很厉害，都要有一点内容。对，像我们现在呢，人就在这个101的89楼，名称是，名称在那边，以为我没做功课，这里叫做云朵里的新月，云端上的，不是云。这边叫做云中新月，你知道我们刚刚云中新月，好，我们再开一个，我们这边叫做云中新月，好不好？这个厉害的装置艺术，好不好？在这个厉害的装置艺术后面，我们藏着一个非常厉害的贵宾，我们马上来欢迎他，欢迎艾薇。Hello， 大家好 ，K 哥好，青青，突然很有朝气，青青要吗？就好，好。他突然很有朝气，我会被引出来，因为我刚刚不是在说很有质感。多一次。我们欢迎艾薇。Hello， 大家好，我是对艾薇。对，我跟你讲，我们不要让人家贴上标签，因为大家都以为上我们两个节目就是要很吵、很活泼。对，我们是可以很知性的聊聊你的这个乌云日记的，对不对？对不对？新单曲，你看久了啦，你看久了啦。不要那个气质的笑。好，我们现在人在这个地方，其实都是完全配合他的这个单曲。对，因为你看他是乌云日记嘛，我们等一下可以到旁边去好好聊一下。但是我们这个开场，你看，就是有这个云啊，有这个月亮啊，然后在这边这样子做一个开场，多美！而且我们现在人在89楼，他没有在看你，他，因为他在享受美景。你讲看我就看这个啊。对嘛？我们是一组的，绿色。在看你，他刚一直盯着你。我以为你在接受，那我就很认真的。其实我不被尊重很久了，算了，没有啦。你看我们现在这样89楼，现在是因为今天天气的关系，刚好乌云就在我们的下方，所以我们等于是已经突破了这个乌云，在乌云的上方，然后在那边聊这个乌云日记。好，还傲到了。你现在觉得我已经升级为人夫之后，我更有魅力了？没事。我不知道给你什么反应的。你不要为难来宣传的人。真的不要回来，不是因为我最近因为人夫沾沾自喜这件事情，为什么？所以我到处就觉得，不知道为什么我就突然变得很有魅力的感觉。你说因为一个新的身份？因为一个新的身份。有，你的背后散发着光。而且他要变瘦了。真的。主要是变瘦，而且你看，结婚让人家的意志力更坚决。我就是说，减肥，那我就变瘦。有，距离上一次我见你瘦了很多，对不对？因为上一次我们也是在节目上面遇到，那个时候不行，真的不行，真的。很久之前吗？有一段时间了，对啊。不然我们这样子好不好？我们到旁边这个秘境去那边聊天，喝咖啡。云端上的秘境啊！好，我们先去花园。我们边走边去云端上的秘境花园，好不好？好。我们就边走边去，然后喝咖啡，欣赏一下这个，聊一下这个我们的乌云日记。不过说真的，乌云日记讲真的啦，听起来不会像是一般歌手会想要发的一张单曲的名称，那个名称，因为听起来有点负面，有点黑暗。对，对。其实一开始发的时候，很多人还没有出 MV， 歌词也还没有出来，只是上架的时候，大家都觉得是一首很负面的歌。对，都觉得，因为那个歌名乌云，对，那其实介绍一下，它完全不是。你可以讲乌鱼啊，乌鱼子的乌鱼。你觉得整个歌歪掉了，有点坏掉。但是乌云，这里好漂亮哦！我跟你讲，我们就直接坐在这地方，然后点几杯咖啡、奶茶的。我不得不说，你们两个很适合坐进。我们赶快过去，我们融入在那个草里，你们直接真的可以推荐一下各位来101 89楼这个地方来玩一下，好不好？我们就直接坐一下，直接坐着吧。可以坐吗？我坐这边，坐这边。来，请坐，就感觉在野餐一样。来，后面请坐。我们就不脱鞋了。我们坐这吗？是要脱鞋吗？不用脱鞋哈。我们在这个地方就真的有一种秘境花园感。对啊，这里好舒服，好漂亮。云端上的秘境花园，再次的帮它正确讲一次名称。后面就是乌云。对，它其实后面就是
跟我们今天要聊的乌云日记完全符合主题。那真的艾薇来跟我们聊一下乌云日记，你刚刚说它并不是一首很黑暗或是负面的歌曲，那它到底是什么样的歌曲？它其实我一开始拿到这首歌的 demo 的时候，我就画了一张图画给我的制作人，对，然后那个图画里面就是我的头上全部都是乌云，但是我看人家的都是太阳，对，然后人家的身边可能都有很多机会，什么，然后你现在看得出来我是什么？你现在看到我是除了太阳还有什么？很多钱在旁边，在发光，在发光。不要讲钱，就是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很多爱心，然后没有，然后就是，然后我自己都是乌云，然后可是听到那首歌过后，就是从我的低潮期整个出来，我就是把那个图画到后面，是我把手拨开，其实我的乌云上面有一道很微的光在照着我，可是因为就好像人有时不顺利的时候，你会觉得自己做什么东西都不顺利，会陷入一个负面的情绪。对。所以当时是你刚好陷入一个很低潮的状态。对。然后我觉得我做什么事情都一直撞墙的感觉。然后其实拨开后，你会看到有一道很小的光。是不是房间太小，你就要一直撞墙？不是，还是没有灯，太穷没有。不好意思，我拿一下我的食物，鸡蛋糕吗？呀。然后呢？你吃。就是因为这样子，然后拨开后才发现其实有一道光。就因为人在不顺利的时候，你会吸引力法则，你觉得自己不好的时候，你吸引来的就一直不好。对。所以那个乌云，其实那个光你是看到的，但因为你一直想不好，那个乌云就越来越多，就是不会去看到比较正面的事情。但是其实他们都是存在在这个地方。对，所以这首歌是想要带给大家，就是其实你拨开，你会看到有一道光在照着你，不是你想象中的那么低。我懂了，所以他其实这首歌反而是反过来，是蛮正面的，因为你虽然说带给大家正能量。对，因为虽然说是乌云，但是其实你要么就换个方式看这个地方，看这个天空，或者是用手这样轻轻一拨开，然后你就发现其实非常多的爱，非常多的那个阳光，跟你讲的还有非常多的钱，就是直接在上面这边就看着你，只是你没有发现到。对，那我想问一下，那个乌云，是不是也就是所谓的可能有些是你的低潮期，或者有些你的撞墙期？那听说也是因为就是有遇过一些低潮，所以才你知道拨云见日。那个低潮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那阵子就是也可能是因为太想家。然后我是属于比较不会跟我的家人讲我在这里遇到的问题，因为我不想要他们担心，对，也是因为不想他们念我，对，所以我比较不跟他们讲，所以我自己在这里遇到问题的时候，我就自己一个人收着，对，然后就越来越多，就一直憋着，然后那时也可能比较不够休息，然后就而且一个人在异地就会想离乡背景，然后也太压力吧。对，其实我自己可以蛮体会他的心情的，因为我自己虽然没有他那么的远，但是我也是从东部北漂上来的小孩嘛，所以有时候我们就跟艾薇一样，就是不会把自己在台北就是工作上面的挫折，就是回报给家人。对，那我自己的感受，他的压力可能又比我高10000倍，因为原因是他真的太远了，然后疫情的关系，再加上什么，你知道吗？你前阵子的那个节目。就是那个观众声量太大，所以他的正负声量会更多，对，也是蛮多。所以他在这个种种的压力之下，他还能够挺到这里，他还能够看到那道光，还能够看到那个光，然后并且等一下可能会唱歌给我们听，我就觉得他很伟大。对，其实那时候真的有一点快不行了，对不对？真的快不行了。然后是因为收到这首歌的 demo，我才突然那个感觉，对，这就是你的那道光。对，所以这样子的话，也可以代表一件事情，是说这首歌可以疗愈到艾薇的心。其实他也可以借着说，如果由艾薇来诠释这首歌之后，然后希望也可以去诠释到现在正在观看的这些朋友们，然后或者是说，有一些低潮期没办法跑出来的人，去介绍他来听这首歌，说不定也会有一种不同的心境。对，我跟你说，等一下忍不住。想要听你现场唱个2-3句，好啊，2-3句哦，那我会算2-3分钟。等一下，2-3分钟怎么样？2-3句。好，我们在喝之前茶，
我们先来艾薇的茶。哇，这也太可爱了吧！好像那个阿芙罗，你知道阿芙罗吗？阿芙罗就是以前一个卡通，它就是一个头就是很爆炸，好尴尬，竟然会聊到阿芙罗，你们知道是什么？在场的各位有吧？阿芙罗啊，它应该是狗，然后就头发就很多颜色。没事啊，那个他现在有很多乌云。我好难过。好，我等你们一起啦。我跟你讲，等一下要好好看歌，因为我现在真的蛮极度需要这一部 MV 跟歌的。真的吗？你现在很乌云吗？我还不够乌云吗？我昨天去闪到腰，然后车子卡在那个泥沼当中出不来，然后喉咙又沙哑，就是等等的，我觉得就是有点像是你刚刚讲的撞墙中。对，但是我以为你现在很喜气耶。我吗？对，我现在很喜气，所以我其实没有到说很负面的心情，我反而是很正面的去迎接这些所谓的灾难。对，但是心情上面是很富有的，对啊，但是事情上面就是所以我说我很适合听这首歌嘛，因为这首歌不是让你听完之后更难过的嘛，对不对？对。那吃完了吗？要喝那我跟你讲，他就是要把它弄进去里面，对。这样，它就变皱皱的不是啊，我帮你弄一下，它应该就是可以这样子。没有要搓，有没有？我插进去。不是，它也可以。你不要的哦。什么东西啊？它会涨价啊？不是，就是它因为是本身是甜的，所以如果它应该是本身这个饮料是无糖的。所以如果你希望它甜一点，就把它放进去；那如果不希望它甜一点，就直接这样喝。你喝看。好哦。我也想喝。下雨了，赶快。你不要拿着，因为我怕它黏黏的。你不要碰，就是黏黏的。黏到头发。有吗？甜甜的吗？没有甜诶。对啊，所以就说要放这个进去没。好。我知道你就是咬一口它，然后那个。咬一口汤啊。对，咬一口。好可爱，我觉得女生吃棉花糖好可爱。怎么样？你咬一口，然后再配上饮料。黏到头发。吴汉君，你这样子，卫生纸给他，快点。很丑吗？很丑啦，人家流鼻血流蓝色的血，好异形哦。你快，阿凡达，你没看过？这是我要出手救吴汉君，快把镜头丢给我。我们在他擦拭他的那个嘴巴的时候，我来拯救他，我来喝看看这个棉花糖到底是什么样的感觉。你不要一直笑。因为很笑，好丑哦。我已经在救你了，你赶快弄好不好？怎么那么蓝呢？我真的是阿凡达对。OK。这里还有一点，好臭。好，那艾薇准备好了吗？你说要唱了吗？我想听啊。好啊。你需要准备。还有一点呢。你不要理他，他唱的就是这样。我就想笑，这里，嘴巴。真的重点不是我，你的重点其实现在是已经有点变到你了。好好笑哦。没了。你为什么？而且我跟你讲，看那个圈圈啊，你会看到就是真正的所谓的女艺人到底私底下是怎么样的，从就是很狼狈，然后到现在很要弄好的状态。就是她刚刚来的时候跟大家分享一下，她刚刚是去练舞，所以她来的时候是满身大汗，然后头发超乱，然后她竟然可以在迅速的一个短短时间里面，然后完妆，然后就上镜头，是不是很厉害？可是就是可能大家看到画面很漂亮，可是我近闻的话，还有汗臭。哪有啊？我很香，好不好？好，重点不是我。No， 我刚刚真的大爆汗。香的。现在重点是要艾薇唱。别要我一直猜，关于未来不简单，也没那么难。无想的那依赖，习惯强硬，才说要戒断。这个在。别要我一直在陡峭悬崖，前后走都感到为难。不想等到风雨袭来，一猜，才是我的爱。
能不能乌云解散？哎，很温暖，对啊，很温暖，很舒服，不愧是冠军，真的，这个唱歌实力太厉害了，谢谢，这太好听了，哎，根本就是有点好像是 CD 直接播放出来的，对，哇，谢谢，因为我今天有看那个 MV， 对，然后我就觉得啊，是跟 MV 一样，真的哦，哎，我们这样好了，我觉得，因为其实我们制作单位真的非常的用心，像你，因为这次是叫做乌云日记嘛，除了我们现在刚刚在这个乌云的上方开场，然后以及我们现在在这个云端上的秘境花园这边享受有点像是这个云朵的饮料。等一下呢，我们要带你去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它叫做爱飞行。就是让你体验到飞行的感觉，真的真正在云朵上，在云朵之中，然后冲破云端，好，拨云开，看见光，没错，被光包围的感觉，好不好？我们就做一个这样子的体验。OK，那我们会危险嘛？非常的安全。我刚刚以为对，非常危险，但是有一个会稍微危险。什么？因为等一下我们就是有体验这个爱飞行。所谓的爱飞行，就是我们要模拟，就是比如说我是机长，你就是副机长，那你就是空姐了，没办法，我们会换上衣服，哈哈，好不好？空姐的衣服 ，OK 吗？危险的是我穿得下吗？穿得下，我们接了大件的，超浪，对不对？危险的是，到底裙子会不会太短呢？待会就知道喽。OK， 好，那我们转移那个阵地 ，Go， 爱飞行，好不好？我们的这个地方呢，其实有没有一种想家的感觉？还我可以自己直接现在开回去哦。我跟你讲，在你们一起。如果你等一下有办法顺利的在里面开升空跟降落的话，我就可以就让你开回去。然后去我没去过，我没去过。你们敢吗？坐我的？我真的是不敢，我现在命很贵。哎，不过说真的，来到这边就是让大家体验一下，也让艾薇去享受一下，就是因为你看回家的感觉。他上一次回家是8个月前，对不对？然后可能超过。我上次出国是3年前。哦，我也是，对，3年前，疫情前。因为以前的节目会常常出国，现在既然会3年没出国，所以我们现在光走过这个 X 光机，好不好？就很刺激了。来，先帮大家那个量一下。OK， 来总共的。而且有时候会遇到一些就是不平等的待遇。什么意思？有时候说来脱鞋，就是看你怪里怪气。有一些还要脱那个，有一些对。然后之前哦，因为我的头发都5颜6色嘛，对。然后我去日本的时候，然后他们就这样，来过来。你就去旁边开箱子对不对？不是，我跟你讲，他就这样子，他拿我手机，然后他就拿一个那个贴纸，直接这样子贴我的这个荧幕这样。为什么？他觉得你干嘛？就是如果说我手上我比如说有做一些不乖的一些行为，可能有一些粉末可以验到，会在这个手机上面，所以他就拿这个直接这样子画一下，然后平安，然后我就一平安我就。好气！对啊，我是一直被开行李箱，我被开好几次。那他单纯想看你行李箱有什么东西，是这样吗？真的，你过了，我都很正常哦。你通过了，来，哔，怎么样？换铁的，没有，走，过了，走，哇，这边是来体验飞行感。请问陈教练是？陈教练你好，你好。我们今天来这个地方，然后体验一下飞行的感觉。然后艾薇说，如果他等下顺利的就是飞行成功了，然后降落，他就要拿这台飞机开回马来西亚。可以吗？可以。真的吗？所以教练敢搭，他也是随便回答而已，好不好？教练要一起搭艾薇开的飞机。好 ，OK。真的没？那教练，我们想问一下，那这个驾驶的这个模拟器是真的仿真的飞机吗？对，它是1:1的空巴320的模拟机。是，所以里面的操作那些完全跟机上一模一样。对，一模一样的。所以也就是说，如果来这边学习飞行的话，真的就是学完了，他是真的有能力开飞机的。不要说拿不到他驾照，就是说他有没有能力这样子。基本上是有能力去知道说他是怎么去驾驶的，这样怎么操作酷因为我刚刚才要来上班之前，然后我才刚刚在看电视，
然后看那个有一部9年前的片叫《2012》，你有知道？哦，因为我看到在演。我们这些默契耶。然后他们就在讲的就是一些开飞机的一些东西，我就觉得很酷。好，所以我们等一下就来体验一下。那因为我们必须要开飞机嘛，我们就要有个样子，所以我们是不是要来？我们要先那个请我们的那个陈教练来帮我们分发一下，说谁要当什么，谁要当什么这样。好 ，OK。那等一下呢，应该是由 Kate 当副驾驶。副驾驶，我以为他会叫。听完 ，OK，我当副驾驶。那我们那个君的话坐在正驾驶位。对，不对。陈教练，你是不是结婚了？没有，还没讲完。然后呢？等一下，然后呢？艾薇是什么？艾薇的话是空姐。你看。他是陈教练，艾薇穿空姐。陈教练，我跟你讲，不对。我跟你说，陈教练那不对，因为这样观众现在一片狼嚎啊，你知道吗？因为本来是这样，然后就变成这样不对，我想不然这种责任交给我好不好？各位观众，我知道你们要什么，好不好？我当空姐。没有啦，圈你空姐啦。你去认命一点，你空姐，然后我机长，你副机长 ，OK， 好不好？听你的。换装 ，OK， 我们现在已经坐在我们的机长跟副机长了，在我们的身后就是我们最性感空服员圈，鼓励一下。各位观众，据说呢，他现在这套衣服根本就是情趣用品店租借来的，因为真的，它里面那个衬衫根本不叫衬衫，它那个叫做布。对不对？因为它的那个里面这件白色啊，它的长度只到这，对，我的内衣还短。你这叫机长跟副机长怎么认真开飞机嘛？是对机长本身有障碍吧？好 ，OK， 那没关系。为了展现我们两个的专业，我们还是要认真的把这个飞机飞上天空去，可以，好不好？你看现在上方天空真的有很多乌云哦，可以，好不好？我们就直接冲破乌云，直接开启我们的乌云日记，好不好？ Yes， 然后拨开乌云。而且你现在你知道，这个画面完全是我们这个桃园中正机场，是吗？真的，对不对，教练？是吗？是桃园的机场。是哦，对啊，一看就知道，因为完全1:1一模一样。是哦。好，那教练，我们准备好了，可以教我们开飞机吗？好，来，我们先看到你们左右两边各有一支操纵杆，是，把手放在上面，我们用笔站的方式去握。OK。对，然后往前推呢是往下。往后拉呢是往上，是往左就是往左，往右就是往右。那我们操作啊，轻轻的就好了。是。然后我们看到这里是各有一个仪表，没错。左边有一个写040的这一条呢是速度，右边有一个写0120的那个呢是我们飞机的高度。是。中间这个黑色点呢是我们飞机的机头，就是你们用操纵杆去控制的。没问题。那等一下那个黑色的点呢，帮我带到仰角15度，仰角15度在哪里呢？在这边，好，在10的上面这一条 ，OK。一道吗？好，上面的第2条，10的上面第2条，好，一道。那黑色点它帮我带到仰角15度之后呢，我们的荧幕上面会出现一个绿色十字架，它长这个样子。那你们用黑色的点去帮我追十字架中心点，这个十字架会引导我们飞机走我们今天设定的航路。OK， 那这边可以看到黄色的是我们的飞机，是，好，右上角这边可以看到我们有一条航路，对，中间有个断点，我们空中再把它接起来。好 ，OK， 好。那我们今天为了有那个要迎合了我们的来宾，是，我们可不可以就飞去马来西亚？今天吗？对，今天就飞去马来西亚。那个路线一样的吗？起飞应该就是，反正我们就说是马来西亚，大家也不知道我们是不是。教练你就说是吧，你不要那么老实好不好？是。谢谢，我们就为什么要抢我带你回家 ？OK， 带你回家。OK， 教练请继续。好 OK， 这个要一直拉着啊，现在？不用，好，手可以放松。OK， 那这边有个油门待会2只手帮我一起握，慢慢的往前推。让你来吧。对，然后这边可以看到一些引擎的数据在那里。是。对，那待会我们推上去，待会起飞的速度是145，今天145节，对，145节。好，这边不用设定，没关系。好的。待会看到速度写145的时候，我们就带杆起飞。OK， 好。OK， 好，那待会。好，这边有一个手刹车哈，待会我们会先解掉，解掉之后呢，就帮我往前推，然后我们推到哪里最前啊？对，推到最前面 ，OK， 已接，带杆就可以起飞了。好 ，OK， 好，那这个机翼不用吗？机翼现在放好了，好，放好了哈，好，那就起飞喽。好 ，OK，哈，这样吗？
就这样啊？没有出发了吗？要出发了，出发了。啊，就这样啊？出发了。哦，来喽！哎，要推，要推。好来，现在就推吗？推。对，真的帮我推上去哈。然后呢？哦，哎，要这个是这样加速度，加速度。可以加速吗？可以先放松，操纵杆先放松哈。好酷哦！我为什么歪了？有，交给我，我在调整。歪了！啊，我们要去草皮了。交给我，我正在处理当中。疑难排除。OK。好，接下来我喊一声 V1 rotate，听到 rotate 的时候帮我带杆哈，来 V1 rotate 来帮我带杆，轻带。好，来到15度后手放松，来帮我往前推一下，帮我往前推，帮我把那个黑色点推到15度的位置。哦，太多了。再来，好来。OK，然后帮我打正后。右边往右边，对，这两个三角形对在一起，好，放松，来往前推一下。OK。它现在要跑到20度以上了，我们把它推到15度，往前推。副机长交给你，副机长。OK。这边帮我按下这个按键哈。这个啊。对，然后另外一边也有。好，我们现在看一下哈，里面有一个十字架，帮我去追它好吗？副机长，我们现在有点是逆空飞行，好难哦，放松哈，太难了吧？好，来，你的手先放松。好 OK。放松就好了，在空中掉不下去的。来，这边帮我按一下。这个吗？对，然后这边也帮我按一下。好，来帮我往前推，把它往前推。然后这边有一个3200，好，帮我拉一下。多少？拉一下就好了，往后拉一下。好，正了，15了，大概15了。好，来，按你的手要放在上面，不可以离开它。哦，不可以离开。要一直去追着它的中心点。哦 ，OK。好，往前推到那个十字架的中心点。十字架在哪边的操纵杆就往哪边动。它在右手边嘛，现在，那你就往右。然后它现在在下方，那你就往前推。对，慢慢的就好了。艾薇，你还是乘坐飞机好了。好，来帮我收个起落架好吗？好，来起落架这边。对，这里。收。好，来手帮我放在油门上，我们把油门往回收2段后，慢慢的。有，回去了。OK。那现在就帮我跟着那个十字架就好了。有 OK， 我一直跟着。那我们现在要收记忆了哈，记忆在这边。哦，这个啦，这个。来往前收到0的位置就好了 ，OK。哎，真的需要靠 GPS 因为那我们现在要设定航路哈。来。为什么它？这边帮我按一下 DIR direction。你不要管我，你看你的那个。OK。然后我们要去泰山哈，帮我点第1个、第2个，对，好 OK。来这边可以看到一个黄色虚线，这是我们准备要走的路。OK。那准备好，我们就按这个键，我们就可以开始右转了。泰山是哪里？在泰山，在那个林口台地附近那边。OK。对。我们要去马来西亚。好，往前推，跟着十字架就好。加油！我全机的性命都在你手上哦。好，我努力中。OK。冲破云层吗？有。哎，这时候应该要有空姐来安抚一下机长跟副机长的紧张情绪。哎，空姐需要安抚一下紧张情绪。空姐来了。帮副机长按摩一下，不行，你要先跟我消费。什么啦？我们现在开飞机，就先消费，等一下。不行啊，我要提供食物给你们，我要提供食物给你们。我想问，真正那个副驾驶就是要一直操作这样吗？对，要一直跟着它。哇！当然你也可以开自动驾驶，如果你要开自动驾驶的话，在这边有个 AP1帮我点一下就好了。哦，我们现在自动驾驶，那你就不用再去碰那只操纵杆了。还有，可它现在超斜的，它会调整回来吗？就是跟着那个。对，我们现在在转弯。它跟着那个青色的就好。去看一下。所以现在就是不用操作。我知道。好，来，那我们因为准备要降落了，那我们看一下哈。这样快到了。在这边这个航点上啊，高度要保持在3200。我们已经到了。这边我转到3200好吗？对啊，我们可不可以等一下？我们可不可以继续平飞一下？好。那平飞要怎么弄？平飞要怎么弄？它现在就在停飞。好，那先等一下，先等一下。动它。等一下，因为我们身为机长、副机长，我们还是要做到我们的职责，对，好不好？ OK， 我要广播咯。对，来广播。这个，我先买好。Good mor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aboard ET2 flight run news from Songshan to Taoyuan. Please be seated, fasten your seatbelt, and make sure your seat back is straight up, your tray table is closed, and your carry-on items are securely stored in the overhead bin or under the seat in front of you.
This is a non-smoking flight. Please do not smoke on board. We hope you enjoy the flight. Thank you. OK， 各位贵宾大家好，我是机长。刚刚副机长这边随便乱讲，他说什么我们要松山飞桃园，完全不是，因为你刚刚从桃园要飞往马来西亚的路上。Welcome aboard ETC flight running from Taipei to Malaysia. 对，好不好 ？OK， 各位这个安全灯的这个灯号已经熄灭了，然后你可以离开这个座位，使用洗手间。在几分钟之后呢，我们的空服人员呢会安排一些餐饮的服务，让各位选用。那请问要用餐的旅客们呢，可以把这个小桌板放下 ，OK， 好不好 ？OK。那我们就请一下我们的空服员，好的，好，到各位的那个位置上面服务大家。好的，贵宾您好，请问有需要什么餐点吗？我们这边有啤酒，还有可乐，还有一些饼干跟水。不用钱吧？如果是商品的部分呢，我们有圈圈的写真集，还有我们艾薇的乌云日记。哎，不要了，那个不好意思，那个空姐麻烦来机长室服务一下机长跟副机长好不好？谢谢。如果需要空姐的服务的话，请购买10本圈圈的写真集。好，买，你先来啦，你先来啦。干嘛？哎，我们副机长要买这个乌云日记，对。然后机长要买这个。机长要买这个 ，OK， 你先，哎，我们可以先把这个关声音。OK， 哎，副机长，那个你买这个乌云日记，对不对？我觉得这个照片看起来，这首歌就一定很好听。一定很好听，我帮你看一下。而且这女生也很漂亮，神是副机长，对不对？对。你有听过这首歌吗？那个副机长，因为这首歌听起来感觉像是一个就是比较黑暗面的歌，但是它其实是一个很阳光的。听说它刚上架，对，而且我蛮喜欢它的，但我还没听过。而且听说上架之后就在排行榜前面几名了。对，它好像很厉害，真的很不错，真的很不错，对不对？我回去会立刻听的。好，我觉得如果好听的话，我再推荐给你。我们等一下飞到马来西亚的时候，好好的就是送给马来西亚的朋友。OK， 好，没有问题。OK 哈，那我也想要介绍你一本那个来自台湾的一本台南小妹的写真集。那就是看这种写真集呢，就是你不用多说话，你就是翻照开，片就是文字，翻开。你好厉害。就不想开飞机了，就不会想开飞机，我们就停在空中了。如果是看着这个写真集，再放乌云日记，来，来，你就会出去了。你看，你再看，你看。别要我一直猜，关于未来。所以没有，有乱流，我们假装有乱流。各位贵宾，现在我们现在来演示一下，就是我们一边听这个音乐，因为我们现在遇到乱流，然后我们听这个音乐来抚平大家心情，好不好 ？OK， 等一下，等我一下啊，我们要先开，然后突然有乱流哈，看，好，乱流来了。播音乐。别要我一直猜，关于各位贵宾，不好意思，现在即将进入一段乱流，请大家系好安全带，坐好。你这个是做好卫生纸的准备。各位贵宾，不好意思，现在遇到了机长个人情绪的乱流，请各位坐在座位上系好安全带，让我们为您带来一首《乌云日记》。别要我一直猜，关于未来。我什么都没做，哎。你太好笑了！好 ，OK， 好辛苦，我憋到我要爆掉了，你知道吗？好，那没关系，那你就唱最后2、3句，我们就来做 ending， 好不好？别要我一直猜，关于未来不简单，也没那么难，不想等到依赖习惯成瘾才说要戒断。别要我一直在陡峭悬崖前后走都感到为难，不想等到风雨袭来一再测试我的爱，能不能乌云解散。谢谢，希望你们会喜欢今天的星光原创新闻，让大家在这一周看完星光原创新闻之后呢，都能够
乌云散开，要记得去听乌云日记哦。拜拜，下礼拜见，拜拜。按赞、订阅、加分享。